是 Vivian， 本周的 CarLink 最速报要跟大家介绍的车子非常不得了哦，它是全球限量只有99台的 Aston Martin Vanquish Staccato。这款超稀有的超级跑车现在已经来到台湾了。Vanquish Staccato 究竟为什么这么贵呢？其实是因为它是英国知名超跑品牌和非常有名的意大利设计师工作室共同合作推出的联名限量版本。而其实这两家公司呢，已经合作超过半个世纪，过去也推出不少限量的 Staccato 车款。现在来到台湾的 Vanquish Staccato 便是双方共同打造的全新力作。也许你会说，这个不就是个换套件的 Vanquish 吗？不，要说的是，这个 Vanquish Staccato 其实是艺术品，也不夸张哦。因为它可是大师打造的极致作品，全球限量99辆的身份更是品味和实力的象征。而且它可不只是能够放在家里欣赏而已哦，它是一具排气量 6.0 升的 V12 引擎，拥有将近600匹的最大马力输出，性能比一般的 Vanquish 还要强，所以千万不要被它的绅士外表给骗咯。大家是不是觉得这一辆限量的 Vanquish Staccato 相当吸引人呢？它这个周末啊会在高雄的国际游艇展中出现，想要目睹这个全球只有99辆的经典超跑车，只有这个机会咯。感谢你收看今天的 CarLink 热门速报，我是 Vivian， 下周见咯，拜拜。